所有我们今天的寿星们一些礼物。他把他拉起来的时候，我看那个阿北他也很开心，然后他们就开始跳，我就觉得哇太好了。大家好，大家尽量散开一点。我这一次想要教大家是比较方形一点的舞步。所以其实艾滋病已经是可以控制的疾病了，希望说能够让这些观念能够更传达出来，这样子。六天风采嘅六松风采健保发布过后，屏东县政府同灾害应变中心提升到一定的负责，温顺沙队可能活动可以同台同意，韩自知他不接受作为素材，并成为大众眼嗨，哎呦，要来跟我一起暖身吗？我想要先吃早餐，我可以先看吗？可以。其实感觉好像天气蛮好的。那是什么？它是水，啊，小心你的腰。OK。可以哦，肋骨再收一点回来，稍微有一点点收，往下收就好了。它是压胸夹背。好，然后不耸肩，对，这边放松。火龙果、高蛋白粉、优酪乳、水、柠檬、冰块。我们来，要叫小帅吗？小帅，哎，过来，怎么了？我们要拿出来吧切火龙果。来试试看，明天给长者上课的话，上完他们可以喝一点有高蛋白的饮料。火龙果精力汤。哎呀，现在是卡在什么？怕切火龙果。现在卡在我们不会使用刀子。火龙果不用切，用扒的。吃过火龙果没？自己动手切过火龙果？都我阿婆弄给我吃的。哦，那你回去就可以用给你阿婆吃了。阿婆过世很久。不要是地狱梗啊！我可以边吃早餐吗？我可以。差点。为什么？我觉得他在唬烂我。他有延长吗？他延长了你的时间。那今天就先这样吧。它延长了我们做动的时间。水是加个，加有水就好了，有水当思无水之苦。好了，我觉得交给你。又不是力气问题，还是要工具啊。好了，提味而已，不是煮酸。不是说半颗。不用了，不用蒸到半颗了，意思嘛，籽都下去了。咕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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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这个是你想要做给？对，因为他们动完了以后，他们就可以喝点饮料，我们顺便还可以。然后我们先试验这样。这个粉。哦，对。冰块是不是？冰块有加，你更冰块还会加，不要闹。不是嘛？好的。我想看你可以多荒谬。我盖好了。盖好了。哎，你要不要确认？拿个东西？不要啊，挡一下。当然了。搅一搅。是不是应该搞错了什么部分呢？它是从中间丢饲料进去的，所以。不可思议。不可思议！哎，那边你还不会用？我看起来是这样。秘书你好。你好。午安。嗨，你在那边都还好吗？你稍等一下，香港在旁边哦。嗨。在旁边。香港来上班今天哇。你们现在还在办公室吗？先
台风过后呢，会有一些灾害的要抢救的，比如说树倒塌啦，对，或者是还有一个路灯啦，或者是其他的。所以说我们就那一天就算是一个台风假，很多东西要取消，也要通知人家。对，就一直在问问这个会举行吗？那另外那个地方会照样可以使用吗？那老人的课怎么样？就陆陆续续连续下来之后，就变成等待进一步的通告这样。独居老人，我们都会打电话去关心一下他们家还有没有亲戚这样。台风过后，我都会开着车去看一下，就是每一条路去看，到底哪些路段会有灾情，或者是我们的领长都会通知我。所以说，即使是现在风平浪静，太阳也出来了，照正常来讲是可以那个不需要在这边的，不需要可以解除的，2级也可以解除的。那路树倒塌的部分有我们可以去帮忙。说实在话，你们帮不上吧？帮不上忙。哭哭。谢谢你们，我知道你们很关心。好，乡长姐姐辛苦了。辛苦了。好，乡长拜拜。拜拜。我本来还想说，以为我们今天会放台风假。今天算了。你说本来以为连这些他们都不会在，对对对，我们就可以好好的继续睡，然后还是要关怀一下社区了。其实我还蛮喜欢看人家这个刀工的。我跟你真的都没有在煮，我就不进厨房的啊。好久不见，真的是好久不见，没有想到是我吧？没有想到。我其实前一天晚上就到了狮潭，然后我开车经过这边，就是你知道，风雨交加，就想说这就是我第一次参加节目，然后第一天呢，那这样明天到底是要做什么？你在学课语。你在看什么？啊！哎，是来宾！我的天哪！天哪，吓我一跳，我起鸡皮疙瘩。因为每次有来宾来的时候，我会起鸡皮疙瘩。那起鸡皮疙瘩这是好事，对不对？对，就是吓到了。但是我告诉自己，先保持着一个来探访朋友的心情。你大学的时候很常吃。你在干嘛？炒泡面，炒泡面啊！对啊。哎，抬头一下好不好？吓一跳。哦。所以我的反应是对的吗？吓一跳。是，这位是。你好，我是许安子。他是安子。我觉得制作单位有一点像是在玩真人游戏，因为安子我真的完全不知道他是谁。我一度还想说，是不是他的女朋友？你有看《茶经》吗？他有演啊。我演版偷嘎。那你为什么要装作不认识？没有，我们没有对到戏啊。哦。我怎么会变成好朋友？跟他们俩是同时认识的，对。哦。对。很有趣。洪哥好像是，我觉得有点不大礼貌。没有，对啊，我觉得都是同事，应该。还是我们重来一次。再一次，我想知道我要怎么演。到底是有多爱演5、4、3、2 ，Action！ 哎，你们还好吗？嗨，大家。我想起来了。我不会演。我没有喝酒。看到他们就是在民宿里的时候，就觉得哇，好像很有趣。然后大家已经找到一个在这个地方的生活方式，然后他们每一个人也都很照顾我。我们就你明天不在对不对？洪哥明天请假。哦。明天我会替补洪哥的位置。哦。原来是洪哥代班，也算是。洪哥突然想不出来。我是很辛苦的。你知道洪哥平常做什么吗？最难带到。他要煮3餐哦。是你要煮吧？你以为这样？这个拌在一起吃，这样子。
这是你的想法，对不对？因为我很少成为这样子的丑泡面的。漂亮。来开动！那我来试试看。哦，来。哦，谢谢。哎呀，来者是客。给他整碗。我跟你讲，你的保护期也只有今天了，你以后你要自己来。好，反正在明天你不在的时候，我先吃饱一点。对，你就会发现到我们的任务都很艰巨。那你们有没有在这几天有没有什么可以先跟我分享一下的部分吗？其实我们才来3、4天。他其实比我们熟，因为他之前有来过这里。你有进到过乡公所吗？你有认识到村长吗？你有看过卫生所的美女吗？哇，不错，真的假的？头发加蛋这样。好，谢谢来者是客。来者是客，来者是客。恭喜你抽到我们第1大特奖。加菜。我是今天有经过你们的基地，这个地方是书屋，3点多的书屋。我之后会捐100-200本书来这边。那你现在的客家话还是可以听得懂说，可以说？我可以听得懂一些，但是如果真的要讲话，只会讲那种很简单的，洗包吗？洗包吗？哦，我是讲海陆，口音不一样。洗包吗？但我们不用那么纠结了，因为一个语言讲对是礼貌，可是讲错是一种投入，是信心。对。我想要问你们一件事情，就是。因为我会来这边3天，然后我听说周末这边会有一个市集，所以你们也会去参加。我们要参加，我们会有一个摊位，然后所以我们要做什么？我们前天吃饭的时候，我就有提出卖咖啡。咖啡吗？但是我们的咖啡是奖励。咖啡吗？因为我其实不知道。你没有参与啊？因为你们先，你请假了，你请假，然后我代理你啊。他就讨论完了。你决定。你不是你代理我，你也不跟我讲一下。会了，现在讲。忙到现在才见到。他要炒泡面，然后还要讲行程，那对啊，行程那么多。所以那个餐车，我们最重要的任务就是把所有来这边观光的或者是在采买的一些朋友，把他们集合到我们的快餐车那个地方，宣导一下关于艾滋病的一些。我跟你解释一下。对，就再解释一下。这个请我们主任跟你解释。你是主任，是高主任。对，我是主任。他是助念。对，是这样的。他 U 能 U， 他其实是在宣导。University 不是不是，对 You are beautiful. You never know. You are beautiful. 对他其实在讲 You are beautiful， 他的意思就是只要对不起，因为你听话的时候你要听重点，有些是出去了你就可以把它删掉，因为他们很喜欢把气氛弄得很融洽。欢迎来到本队，我们的安植有你的位置，奶牛给不卡是，我也有。请不能逃避，谁写的？我写的，不能逃避，逃避勇于面对，会让未来更痛苦。面对问题就解决一半，不是屁吗？一样。Namaste。嗨。好，心平气和，来吧，主任。那我们今天首先在此，我们用在这个办公室，我们也欢迎我们的安植补给队员来加入。补给队员，对，队员。谢谢安植的到来。那我们就来开始我们今天的会议。来，我先讲那个康学堂，它是一个我们想要在我们的有机书屋办的一个共学堂。那我们现在排的课堂可能会是以8、11、15。8号的话，我们现在是想排关于海洋的课程。然后11的话应该会是创作课，然后15号的话会是表演课，就是小小表演家。是个人的，还是说大家一起来表演一个剧？他会演一个香菇这样？我是香菇，比较有点开发，是不是？我是一棵树，我以为是我是一棵茶壶，爱又飞。那我们在旁边能做什么？所以我们可以在旁边帮他们把 focus 集中到你这边，你就不用特别去一直要在来，哎，看我这边，好。但是你也要小心使用我们，因为我们也很容易变成被关注的对象。到时候我们三个一直跟着小朋友飞走了。对啊，你的手为什么一直会晃啊？在干什么啊？你3个树要帮我的，怎么跟小朋友玩？
因为我比较不是就是那种会一直去主导发言或是一直主动发言的人，然后所以我很怕就是我在这个节目上会显得存在感非常低，因为只有3天，然后我不确定我在这么短的时间内有没有办法很快速的可以有一个自己的看法或是结论。我们明天还有社区课程，但我们已经都算是开会讨论过了。社区课程是什么？社区课程你要对，明天你会参与。我昨天有讨论过。没事，你们继续。我们先讲，没关系，先讲给他听啊。我们可以暂停。明天的那个社区服务是以70岁以上的老人为主，然后因为有英轩哥在，他就是体适能教练嘛，所以他会带一些身体的东西。对，通常就是我们队长去的时候，我们会做这个驻村小队的介绍。那你既然是代理队长职务的话，就会负起主持的这个责任。对，你已经拿起麦克风了吗？队长做的事情准备好要做一个主持人了吗？其实我们这个小队基本上只有队长跟主任有公用，没有，剩下2个人都是冗员。其实是这样，冗员，我才是一个冗员主任，我只是负责开会，然后他们都在那边介绍。少来，你们都很重要，没有，缺一不可，没有。那你怎么可以请假呢？谁？所以你们的才华比我还好，所以我很放心呐。只是说大家可能你稍微要想一下，跟社区的有年纪的长辈，什么样的方式会让他们在那个环境里面气氛会很好，互动会开心。其实老人家很需要你去摸摸他、抱抱他、牵牵他的手，跟他说说话，就是一些小帮助这样。国民孙女，国民金孙，对，就交给我了。可以，有你在我们就放心。7号的后脚市集的摆摊，迫在眉梢。前天我们去卫生所了，那一天我跟 U 等于 U 的那个医师陈医生，我们聊了很多，因为医师大概也在揣摩 HIV 感染者的一些他的心境跟他心里面的转折，所以我请陈医师也邀请了一位感染者，他会现身说法。既然要做这么有意义的事情，所以我们跟乡公所那边已经大概租借了一个地，可能在下午2点时间那个时段，我们至少要招募到30位一般的民众去听 HIV 感染者的一些状况。这个对我们来讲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挑战。那我是希望说，如果说我们一起要把这件事情的话，我们要有一个战术。其实我觉得这个任务的概念应该是，他只要愿意进来听他说话，其实就已经很。而且我们在摊位这边就已经在宣导说，不用害怕。对，不需要对他们有歧视，不要害怕。那到时候就增加他们可以愿意去的信心嘛。其实一开始就可以先跟附近摊位开始交流，对，那样会最快嘛。也请他帮我们宣传一下。对，就是把这个力量一下子就先展开来，让整个这个市集都在帮我们打广告。对，脸书上面的那些宣传谁来设计会比较好一点？我们可以想个什么内容，就是比方我们要写什么简明扼要的字，那就交给你，你来想。后脚市集你来集，急急悠悠 ，I love you。哎呀，王全I love you，关键。突然觉得自己来诗坛这一趟，感觉任务重大。如果被拒绝，希望大家不要气馁，真的千万不要气馁，因为任何的事情它都是从失败开始的。那有挫折之后，你会期待下一个成功的到来，那个挫折就不算什么。我们的那个标语已经写好了，打油诗宣传文就是后脚市集爱有你，最强小队来募集。周末假日诗坛行，有吃有喝笑满盈。好啊！哇，把它背下来。好，我终于发现到我们的主任原来是个才子啊！主任哦，来，我敬你。学长就是学长。是。好，我现在终于知道高一轩，我真的是把你给。从门缝里瞧人，把你给瞧扁了，肃然起敬呢。这边有一家那个仙草冰淇淋，好吃的吗？现在没有开。这有个神秘小径，它这个神秘感大概就是5秒就结束了。早上原本觉得说，今天好像还有点
惬意，稍微有点舒服，打打饮料，喝喝咖啡，好像很 chill 这样子，对，结果没想到，哎，天气太好了，出太阳，就出去走一走了。哇，蝴蝶，那个是什么菜啊？高丽菜啊。哦，这是高丽菜哦。现在直接啊。阿婆，你这样子腰不会酸哦？不会啊。习惯了吗？我整天这样子，我不会酸的。哇，你身体真好呢。阿婆，阿婆，你好。你好。下次再来找你。淡泊名利。咱来聊。咱来聊。菜摊到了，阿婆。哦，原来来煮晚餐啊。煮晚餐啊？对啊。看你要什么东西啊？有鸡肉吗？哎，小帅有水晶饺哎，想加就加。加。哎，你好，哎呦，帅哥，队长好，哇，好帅。来，温真菱，这是为了你们辛劳的一点高蛋白。对对对。好，这样子多少钱？这个也有吗？没有。没有。这个不用。啊！安子 C， 安子 C， 阿婆张来了，好，招来，要想我哦。哎，要天数吗？台风弄破了。那你多点吗？说对。我来。谢谢你啊。不会。啊，老婆真的好漂亮哦。再来看你。买完菜了。对，我们现在要去那个汶水老街，我有一个想要试试看的食材，要去那边找。什么食材？你去了就知道。好，去了就知道。嗨，还好吗？今天还好吗？台风还好吗？台风这里还好吧？你有没有找一些那个独居老人有没有关心？去看看。秘书。哦。水裝啊，都喺度看咯，看你。水裝都看咯。一火掂床位啊，好啊，掂火。牵到手。他一进去看到我们说，哦，等一下，他跑进去了。你知道他干嘛吗？他换一件他觉得好看的衣服。他觉得他有一点，大家来我家里参观，我怎么可以穿这样子？失礼。然后他再穿一套衣服出来，跟之前那套差不多。係啊，水裝有啲當關心啦，係啊，當關心啦，想講好90秒嘅，係咪食衫煮飯啊？哦，好的。到了吗？对。国兴瘦肉店。Hello。吊在这边的是什么啊？猪胆肝。猪胆肝是什么？其实我下来之前就知道说苗栗有很有名的猪胆肝哦，它已经传了4代了，我自己没吃过，我很好奇这是一个什么样的食材。它是用猪肝去腌制的，以前是有加猪胆，可是现在要做猪胆的话要额外订。这个东西是只有在这边有卖，还是？现在应该比较少，已经越来越少了。越来越少了。以前只要客家庄外省的，都会做，只是现在都没做一个成品要1个多月。哦。加胆的要2个多月。做一副，对，晒到这么干。这个做法你可以讲解给我们听。可以啊，我可以擀给你们看。传统是用酒瓶，因为以前没有擀面过。你这个省力啊。这个不省力啊，这个才省力。没有这些。他以前没有那个的话，这个好啊。后期我是擀越来越，因为重量的问题，越重越好擀啊。一样还是吃力。我以前是收回来用酒瓶的话，每天都要擀1遍，现在是3天擀1遍，因为用这个擀，每天收进来要擀1遍。对，以前1天100多片。等天亮了，有太阳再出去继续晒。对。然后再擀。晚上又再擀。然后10几天这样。然后花这么多天，然后这样1份才卖500块。哦。然后我就问他说：“这么 CP 值低的事情，为什么你要做？”他讲一句话我很感动啊，他说：“我不做，就没有人要做了。”哎，这个真的。它有重量，你也会比较省力啊。其实不省力哦。这真的很难，我觉得。没有，我觉得你快了，差不多有样子了。大哥，我累了，这怎么可能？换我。
哦，这个真的是不是很难？好，你试过这个，你用酒瓶去擀。天哪！那所以其实像以前是你说你的奶奶哦，这奶奶赶到几岁啊？而且奶奶用这个擀哎，73岁。哇！那一年他有做，因为他3月走的，那一年他有1月还有做到。离开的那一年还有做到，73岁，对，那也是很长寿了啊。嗯。像我们要料理的时候，蒸的时候我会先切比方说切这一块，对，洗一洗去泡米酒，蒸好再切薄片，就真的跟乌鱼子一样。可是如果要拿去炒的话呢？就是先泡软之后切薄片下去炒。对，其实我刚好也有泡，我本来是要给客人的，客人没有来拿。真的哦，你已经泡好了？我已经泡好了，等一下给你。那我可以直接先要那个，等一下给你们带回去，等一下给你们带回去做料理。很高兴认识你，不会。谢谢大哥，我们走了。好，拜拜。好，田大哥，拜拜。拜拜。西瓜洋葱。安直安整。我需要帮忙。需要牵手吗？没错。哦。哎 ，Hello。这个给你，这个给我，就这样。到嘴要不要喝喝看？有煎的香味。带你队长喝喝看。为什么好喝？还有什么要切？没有了。香。是不是？瓦兹没有。纳尼？顺批厚啊！顺批厚啊！顺批厚啊！我觉得这样应该够了吧？我帮你试一下。够咸了。对啊，应该可以。刚好，舒服的味道。这我们切的。这其实是下酒菜。对啊。可是好像很多贝壳哎，贝壳那做项链。不是。贝壳项链。好像在讲。好像在讲，我知道。收到，是代理队长，是。开动了。赞。会不会这个2度就是开始吃了就不会讲话？没错。哦，可以。好吃。你哪一个？这个还是你自己的。那草莓香肠也太草莓了吧？那草莓香很强哎，草莓香很强，完全没问题了。明天我就可以回台北了。对，直接取代2个人的位置一次。对，他就直接队长又是厨师，好吃。好吃。这个也是你做的，是不是？对，好好吃哦。今天真的有一种吃大餐的感觉。好吃哦。好吃。好好吃。好吃。真的很好吃。今天每道菜都没有雷，很强哎。无雷。今天蛮圆满的吗？我刚这样吃不进去。不可能这样吃。弹嘴吧。多想睡觉，要干杯是不是？我们要讲什么？明天。收店了。收店。院长的53、68。哇，很强的。倒车。你包要拿吗？还是拿去？欢迎。你好。你好。是今天来跟大家玩游戏。村长你好，大家好。我们先谢点拿点东西下来，先拿赠品。把这个一起。好的。早安。
哦，这叫花菜哦。有什么我帮得上的吗？冰桶、面纸我们已经拿到了，先这样子，需要再拿。好，需要再拿。就在这里。参加礼是什么？是结束谁给啊？结束才给。哪一个？参加礼啊，参加礼应该是饮料嘛，饮料应该是可以先，大家都已经有水了。主任好像有点小紧张。非常啊，不是非常啊，为什么会？他前面不只是紧张，还严肃。严肃，因为我们到了现场拿东西，然后拿完东西以后又不知道到底有什么东西要下来。颁奖品啊，颁奖品，颁。哎，不对啊，我上课的器材嘞，哎，这个荒掉了啊，真的假的？所以也没有回去拿。对，我们就先继续往下走。这是接龙，对，这是最后一个，摆下面。先量血压后，好。这个反向要。你们每次都会来参加，每个礼拜。谢谢。我不太确定我在这个团体里面可以帮上什么忙，然后面对这些老人，我自己因为也有一点慢熟，然后所以我就想说先站在旁边观察一下这件事情好。大家好，我们是最强驻村小队。耶今天就是由我们的高主任来跟大家就问声好。大家好，大家很有精神哦。是。然后我们昨天来了一个新朋友，请自我介绍。大家好，嘿，我一直很想要讲成海，就讲海湾。嘿，许安植。我讲这个。安植谁啦？我想要了解一下大家平常的生活状态啊，是自己走路都很正常的，举个手。可以自己，大家都是自己走过来的。割草机也可以，大家都还在种菜，都还在继续种菜。阿婆也在继续种菜，那太好了。看起来等一下我们可以练习一下我们的这个身体的肌肉的力量。首先，我想要大家跟我一起来试着做一件事情，我们先来做一个呼吸练习。这个呼吸练习它叫做636，我们要用6秒钟的时间慢慢吸气，慢慢的花6秒的时间吸饱 ，hold 住3秒，然后再6秒吐，这样子还 OK 吗？会不会6秒吸气太久，3秒就吸完了？没那么快哈。好，我们现在来就做8次的636呼吸。预备，吸，2、3、4、5、6 ，hold， 吐，吸，2、3。第一个呼吸练习的时候，我就会觉得很有趣，因为其实，在那个状态，很多人他们是闭着眼睛的，你就会开始大概看出来每一个老人家他们有一些性格是什么，然后有一些人他就是会不认真做，然后在旁边这样东看西看，然后有些人是你看起来就非常 enjoy 在这个状态，然后很热情的参加。我觉得他们都很认真，想要做到我们所有提出来的事情，包含前面在做一个636的放松长呼吸状态，还有深蹲哦，还有深蹲，他们也很认真的扶着桌子在做这件事情。但是有好多人其实他们不用扶桌子就可以做得很好，所以他们自己的身体体力状态都很好，骑机车来的啦，走路来的啦，开车来的啦。所以等一下我们会需要左边右边大家一起帮对方检查。我需要一只手在前面扶着他的肚子，轻轻的压着，让你吸气的时候，你有一个推挤他手的这个力量。我们平常不会用这么深的呼吸嘛，对，所以这样子的呼吸可以让你的脑袋比较清醒，然后血液里充满你的氧气，这样子。这个姿势是你坐着的时候也可以练习，走路的时候也可以，走路的时候也可以练习，躺着也可以练习。要活就要动。好，那大家先喝口水，稍微休息一下。边聊天边喝水啊，没有那么严肃。对对对。
比手画脚我很弱，你很弱。那你就是要当做比手画脚。没关系，你煮菜很好吃。没有人样样好的啦，真的，比手画脚我很强。我也算强。那你来，那你们来用啊。那他去打滚。我去打滚。那你们1人1队哦。哎，来啊！我想要比耶。但我觉得大家都要做到会比较好。是啦，你去打果汁了。我们比一比再去打。你先去打。我们示范完再去打好不好？可以。对。很想要玩。好哟，那我们就要上课喽。你们有玩过比手画脚吗？有，都有。你们强吗？非常厉害，非常。OK， 很好。所以等一下，他们2个会为这边比手画脚，然后你们要猜他们比什么。不可以输哦。我们的在哪里啊？我们要赢哦，我们要赢哦。我们要比赛啊？因为没有这个。我们不是就是在比赛？我们现在要比赛了。我们在干嘛？我们先试一次。我们先试一次吧，先试一次，不能只有我们比吧？先试一题，我们各自试一题。好，这是你们的题目。好，可以。2个字。6、5、复盘。你帮他也都觉得是答对了，耶！不是你，他这边就你的很缥缈。成功，好，换你们比。我们没默契。试比是不是？换你们，对，我们试比。我还没看。我们来试比，可以讲。这个题目太过分了。不要在那边一直讲啊。对啊。这题目快点呐！预备，开始。好。太简单了，你看我们刚那个。猴子这么简单，这个我也会啊。所以是叫他们上来哦。那我们就对一个轮，要先请一位上来。哦，不能给他们看。好，就定位。阿纪加油，阿纪。这边就好，我也需要卫生纸，你一定要赢。预备了吗？一定要赢哦。预备，开始。你知道这个是什么？人不知道就没办法。几个字？香魂。2个字。你可以先讲几个字？香魂。几个字？2个字。香蕉。好，来下一位。好，可以。好的，谢谢。换你来。香肠好。对。几个字？ 2个字。3个字。北大象。哎，下一位。有一个阿爸比大象，他这样，我刚才想到大象嘛，大家不用这样比。他是这样。然后我觉得很厉害的是，猜出来，马上全部啊！对啊，他们就马上全部猜出来。电视。哦，你怎么会那么厉害？他们比的真的好快，猜到快的我都一直偷看高一轩，想说你是不是不小心把答案亮成正面？他们其实有一些走过来很慢，可是比就很快。加油加油！粽子。好。我们一定要赢！快了，我们快要赶过去了。而且因为我们那时候有说赢的那队会有礼物，所以我都下去牵着跑上来，然后再牵着跑下去，再牵着下一个跑上来。是。太阳花，对。电话。手机。我们差1分而已，差1分而已。几个字？啊，2个。1个。结束了。最后一个。慢慢来。哇，这个这么难。
哇，很厉害啊！我们一开始就问说，比手画脚，你们厉害吗？我们很厉害。对啊，问他说怎么烧音这么快？我每天都在烧。你们真的很厉害哎！谢谢。可是我们其实只是差一个就不能有这样子说好了，你们想要卫生纸吗？要。那我们一起再比一题好不好？你们一起再比一题。一起比，看你们想看谁哈。 3个字，晒衣服。来，太快了！哇耶！我还以为这个很难呢，厉害哦。其实哦，原本有说大概中间安排一下，他们可以休息一下，怎么样？对，没有，他们都聚精会神的下一件事。不想要休息，没有上厕所就想玩。来喽，试2次。这样就没有了，再一个。大家都想要洗衣精。Good， 好哦，正式来喽。不行吧？试2次啊，我们要试2次。啊，不行啊，3次里面有中一个他想要的就给他了啦。他们刚刚欢呼成这样的，你看。好吧，真假。再一次。加油！加油！有。可以吗？卫生纸，你最想要的是什么？他们最想要洗衣精，卫生纸。然后其实滚到洗衣精的人也很多，我们觉得蛮厉害。但有几个很不幸，是他滚到洗衣精，然后停住了之后又往回滚，然后滚成卫生纸。卫生纸。洗衣精，好的。当然是要洗衣精。洗衣精。加油，婆婆！防蚊液，婆婆你要防蚊液，你想要卫生纸还防蚊液？现在好，好都给你。都给。各位大哥大姐们哦，哥哥姐姐们，我刚刚在外面帮大家打那个果汁啊，然后这个果汁里面有富含高蛋白，就是运动完的时候可以补充一些蛋白质，跟我们买的那个火龙果，然后有优格的跟有牛奶的，所以里面还有什么？还有我的心血，这里面有我们帅帅的心血，我的汗水，还有他爱吃。你确定有汗水吗？又有点酸酸的，这是我的心酸。对，你为什么要心酸？我想要来这边推这个卫生纸啊。什么？他那么辛苦弄给大家吃，对，说什么酸酸的有汗味，真的很可怜啊！真的很可怜啊！你要去给阿婆抱抱吗？说的嘛，赖他。阿婆安慰我，安慰我。乖乖哦！那婆婆笑得很开心。我这样子，我会下次多做一点，开心。最后一个小游戏要跟大家玩，我们要来玩这个叫做接龙。哇，这个简单呐！这个太简单了，是不是？太简单了，马上就来。我都没听到，大哥一定成功，一定成功，算你过。以拜徒弟，可以。千言万语，好浪漫，马上成功，可以，马到成功的意思啊。一样，双双对对，
双对对，万年富贵。啊，双喜临门，双喜临门，太棒了，很喜气。一见钟情，一见钟情太好了。花言巧语，花言巧语，一见钟情，花言巧语。原来是这样子跟老婆在一起的啊！太好了，心心念念，心心念念，万紫千红。我好想你哦，我好想你，我好爱你哦。那我给你一个拥抱。哎呦，为什么我想你了会可以过？因为我们就是佛心来，要不然就是可以过啊。这个很找一个男的哦，哇，这个很难。好，我们可以学习。你们怎么说我们都不知道，所以这一个题目就是客家菜。客家姜丝炒太炒，炒大肠，控肉，控肉，好吃。鸡脚，算你过，我们就当你是客家人，你说的都算。你说的对。客家小炒可以吗？可以。要给它炒肉，炒鱿鱼，对不对？猪鹹菜，猪肚蔬菜汤，苦瓜炒鹹卵，苦瓜咸蛋，苦瓜炒咸蛋，廚房嘅鹹菜湯，自摸咸菜汤。是啊，主播呢很菜头，大家开心啊，大家开心。很开心，今天因为我有翻译嘛。我原始是抱着很重要的心态来在这件事情上面，我一直觉得我希望要让他们，就算他们不喜欢，都要让他们动起来。但在游戏的安排之后，他们的这个心情状态上面，如果他也笑得开心，他的心肺也在运动，他的呼吸也在运动，那他们也会走出来开始滚，也有其他的这些状态是，那都不是我预期得到的，而这样子的温暖是，我觉得他们也很需要的，所以我有很大的改变，变成觉得。接下来的课我们要如何让他们在这件事情上又开心的操作，又有办法玩，又可以互相扶持、互相接触。谢谢。先不用，没有这个不要啊，好吗？带着回去。好，谢谢。一瓶，这你们一起吗？是谁？帮忙。宝宝，这个菜盒给你，肚子饿了。谢谢阿婆，拜拜。爱你们哦！哎呀，爱你们呢！我觉得结束之后，每个人说拜拜的时候，也就是都笑容满面，然后都一直说一定要再来哦，这种，你就会觉得这是他们一定是因为玩得很开心，才会希望我们可以。然后还有人就说，哎，要来我们家。我一大片，我。那这边是可以当做我们办讲座的地方吗？我们把可以动的做一个整理。对。哇，这样要扫到民国那一年呐，这哪能用拖的？啊？没有，我说上面这个用拖的没有用。就我没有想到那个会变成一个冲突。主任，可以是。我觉得你太凶了，我们会觉得我怕我达不到你的目标。对。我其实能力所及，没办法做到这件事情。你在生自己的气啊！我是相当生自己的气啊！拍照，先拍照，以后想来，你们今天这个心情怎么样的哈？来，靠近一点。我们今天请到一位艾滋的感染者，他会现身说法，跟大家报告这件事情。现在欢迎我们的 Teddy， 来跟各位乡亲打个招呼。Hello， 大家好。